五一假期过后，这几天咳嗽的孩子比较多。如果妈妈们不会辩证寒热的话，有一个不用辩证寒热就可以用的止咳小技巧。先给孩子疏通一下后背，因为我用的是温通的油，疏通引气好，所以发热快。然后就是肺腑和腰底部来回给他搓热。接着就是分推肩胛骨缝。孩子在咳嗽期间，如果我们分推肩胛骨缝时，能够感到咯噔咯噔的颗粒感，我们要把时间拉长，力度渐渐往里面渗透。后背疏通之后，我们用黄铜刮痧板沿着脊柱给它刮痧，然后在两边的肺虚区域去刮痧，先左后右。整个流程下来，孩子的咳嗽会缓解很多，而且孩子会睡得很香。